2017年9月份发布的苹果8，正面的样子和苹果7保持一致，还是4.7寸的 LCD 屏幕，采用的是前后双面玻璃，支持无线充电，用性连充2G。发布以来都快3年了，众多用户表示 iPhone 8问题比较多。有大批的苹果8用户反映，手机在通话时会听到间歇性的静态噪音，除了语音通话，在视频通话的过程中也会听到较大的噼啪的噪音。2018年9月，苹果发布了公告，称部分 iPhone 8存在主板上的设计缺陷，这可能会导致用户的 iPhone 8出现意外关机、重新启动，或者是屏幕死机无法开机的情况。但是苹果将免费进行保修，所以苹果8相对问题比较多，销量比较低，选择的人也比较少。但是5年前的苹果 6S 用的人还是相对比较多，而且绝大多数用户表示这台手机性能非常强悍，特别好用。